式建筑风格，大理石墙面，外观气派大方，环境清幽，私人庭院空间宽敞。台北市天母住宅区位于黄金地段，巷子虽然小，却卧虎藏龙，许多政商名流居住其中，也让这里被称为天母名人巷。我知道彭于晏、杨烈住附近。龙虎榜那个张辉啊，洪少华他已经做神去了。艺人彭于晏住在天母豪宅，众所皆知，就连许多企业家也选择在这里置产。从中山北路七段到天御街一带区域，都属于名人巷范围，汇集政商名流。包括中信金董事长辜仲亮曾买下整栋大楼，华硕董事长施从堂也住在邻近的东山路，还有和硕科技董事长童子贤也住在中山北路的大楼建案。主要是这个地方。就是个很舒适，然后步调比较轻松的地方。天母名人巷居住环境单纯，住在这里的企业家身价都破百亿台币，连带提升所在地天河里年平均所得达到318万元，邻近的天御里更有407万元，房价当然也居高不下。以高总价的豪宅来做规划，那单价呢也要在80万以上，学区啊还有环境啊都属于相当优质，所以常年下来呢，它的交易量跟价格呢相对稳定。附近百货公司、公园、校区一应俱全，5分钟车程就能抵达。不只有名人加持，连佛堂都位居在天母名人巷，俨然成为天龙国当中独特的名人聚落。华视新闻杨仁敦、蔡志敏台北报道。Hello， 我是主播王韵竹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随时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